导致我们这个黄瓜采收期啊缩短了。这个大家不用说你不服劲儿，那责任归谁呢？就是厂家。在我们这黄瓜高产管理当中呢，我们是离不开叶面肥的，因为叶面肥呢是有效的对我们这个养分补充的一个最好的方法。但是呢，我们80%到90%的种植户每年都会因为使用不当这个叶面肥，造成我们这个黄瓜减产。这个大家不用说你不服劲儿，确实是这样的。第一个呢，不是我们种植户的责任，那责任归谁呢？就是厂家。因为在我们使用的叶面肥当中啊，很多的产品里面都加有激素。因为加激素，一个是便宜，第二个呢，我们使用以后两三天看效果了，这些是我们农户最愿意期待的效果。所以说呢，叶面肥里面加入了大量的激素，这样的叶面肥我们频繁使用以后，往往会造成我们黄瓜本来不该霸园的时候，我们进行霸园，也就是早拍了，导致我们这个黄瓜采收期啊缩短了，影响我们这个产量。再一个呢，我们使用这个叶面肥啊，使用的时期一定要正确。一般情况下是在黄瓜的中后期才开始使用，因为到中后期后，我们黄瓜的根系啊逐渐开始衰弱，它从土壤当中吸收养分的能力开始逐渐降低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采用我们的叶面喷雾方式。进行补充养分，好比说叶面喷雾，我们可以补充磷酸二氢钾、钙肥、硼肥、锌肥这些农作物高产这块离不开的这些主要元素的肥料。通过补充这些微量元素肥料呢，可以有效的去提高我们黄瓜的产量，弥补我们黄瓜中后期出现这个早衰、根系不发达的状况。第三个呢，使用叶面肥不当就和我们种植户有关了，也就是你的喷雾方法对不对？正常情况下，我们喷雾一般就是扫一遍就过了。实际上呢，我们想做好我们叶面肥这一块，打药的方法也需要我们去纠正。第一个呢，重点喷施的就是我们这个黄瓜的新叶；第二个重点喷施的就是我们黄瓜的叶片的背面，因为叶的背面是大量的气孔，这样的地方才能是我们的叶面肥才被很好的吸收的。新叶片吸收养分的能力也肯定要比老叶片吸收营养能力要强，所以说这两个地方我们一定要重点喷施。第三个呢，就是我们叶面肥喷雾以后啊，我们这个溶液在叶片上持留时间越长，它的吸收利用率越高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在配药的时间呢，我们也要选择一个比较合适的。最好的办法就是在傍晚，早晨的时候啊，有露水往往会把我们这个叶面肥这个浓度降低，吸收也不好。中午的时候呢，往往是作物蒸腾作用很快的地方，所以说我们叶面肥喷雾以后，它会迅速干掉了。所以说呢，傍晚喷施叶面肥，这个效果是最好的。基本上也就是在5点到6点之间吧，掌握好方法以后呢，就能有效的提高我们黄瓜的产量。好了，感谢视频可以点击下方关注，以后每天都有新的农业技术推送给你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赵月。前两天有个粉丝私信我说，他说我们这边识字的人特别少，有没有什么简单的办法能一眼就能看出来这个农药是干啥使的、干啥用的？这个办法还真是有，只要你记住这个农药袋上的颜色就行了。咱们国家规定的每种注册登记的农药都是按照用途贴的颜色标签，也就是说只要你记住了什么颜色对应什么用途的农药，看一眼就知道这个农药是干啥用的了。咱们除草剂是绿色，杀虫剂是红色，杀菌剂是黑色。就比如像这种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标签一般都是在农药的下半部分，就是在最下边这条线上，这个线上里边有三个字儿，杀菌剂的话，你看黑色的线里边会有三个字儿，杀菌剂，中英文的都有标注。然后这个杀鼠剂是蓝色，这个、卫生杀虫剂除外，植物生长调节剂是深黄色的。除了这个颜色不一样，这个标签所在的位置都是一样的，大家一眼就能通过这种颜色辨别出来这个农药的用途，相对是方便了不少。如果大家在种植方面有什么好办法或者是小窍门，都可以在评论区进行留言讨论。茼蒿呢，虽然好种，随便撒一点种子就能可以吃到茼蒿，但是你想要高产，想要好的商品性，并不容易。今天呢，介绍一位上海市奉贤区的一个种植高手，看一下他是夏天如何种植茼蒿的。这个呢，是我种的那个光杆皇帝，也就是茼蒿。这个种的时候呢，我一般种的都是先把这个茼蒿的这个茼蒿籽放在水里面先泡出芽，出芽了以后然后再撒在地里面。撒在地里面呢，喷水的时候要稍微喷均匀一点，如果实在不行的话，就整块地满灌一下，这样出的应该会好一点。
我这一个是喷的，也没满罐，因为满罐的话这个天比较热，地容易板，所以呢我还是选择了喷，放的是三根管，那个中间这一个一个收掉了。猛气的鹤天天啃我几个窝娃壳，非得啃它一次，我就不信它不掉壳。我都不信他不进壳。猛气呀，猛气呀，过来给我帮忙摊一下话费。啊？帮忙摊一下话费。这咋湿了？这个比较洼一点，我刚垫了土。你刚垫的土？啊。走，快点给我摊话费，走。小子，赶紧坑我！种植户老马一大早就给我打电话，他说自己种了大棚番茄，出现有很多茎杆发细，有些沤根的出现，而且大部分的番茄长势看着非常弱，怎么找也找不到原因。到大棚一看，这就是典型的番茄虫蛇的现象。问过之后才知道，这是老马第四年种植番茄了。当时很纳闷，难道他不知道番茄不能连续种植三年以上吗？老马感到很无奈，他跟我说，他听一个专家说，有机肥能够防止出现虫蛇的现象，去年就用了很多有机肥，想着能避免虫蛇的出现，就继续种植了，结果没想到今年出现这样的情况，这下子算是被专家给骗了。听完之后真是让人哭笑不得，这种方法老马还真敢试。有机肥虽说能够调节土壤，但是只能改善土壤的品质。虫蛇现象是根节线虫和一些病原物寄生在土壤中，土壤如果没有经过消毒，就会经过雨水或者浇水之后开始传播，对作物造成一定的危害。而有机肥只能够改善土壤的营养结构，对虫蛇有一定的改善作用，但不能从根本上去防止虫蛇病害的发生。缓解虫蛇最好的方法就是多用有机肥和充施一些生物菌，如果条件允许的话，对土壤进行消毒是最好的，但是还是要注意合理的倒茶，不要轻信一些不切实际的说法。在一次玉米种植技术探讨的时候，我问种植户们，种植玉米最头疼的是什么问题？很多人说是玉米倒伏，也有人说是玉米突尖。这个时候，有一个种植户咬牙切齿地说，这些都不是大问题，我最烦的就是玉米的粗缩病。这句话说完，立马引来一大堆人的共鸣，大家一下子围绕着粗缩病这个话题议论开了。粗缩病一般发生之后就很难防治，很多种植户针对粗缩病就是束手无策，知道治不好，发生之后就放任不管了。其实这种做法非常危险，如果放任不管，很可能会大面积成片发生。发生粗缩病之后，应该立即拔掉病株并清除到田外。粗缩病是灰飞虱传播，这个大家都知道，如果病原不移除，那就会有更多的玉米受到感染。防治粗缩病要从上茬作物就开始做工作，特别是上茬种植大蒜的地块，最好在上茬作物收获之前打上一遍杀虫剂，使用西定虫胺加赛虫嗪
加氨基寡糖素喷施一遍，来预防夏茬玉米发生粗缩病。在种植玉米之前，使用防治飞虱蚜虫的拌种剂进行二次拌种，通过拌种防治蚜虫飞虱的方法来防治玉米粗缩病的发生。做好这两点，玉米粗缩病基本上就不会大面积发生了。